低头祷告。主耶稣，我们恳求你的真理的圣灵引导我们进入真理，让我们能够明白真理，并且行在真理。求主赐福以下的时间，奉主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这个礼拜是四旬期的第二主日。我们知道，第二主日是读耶稣基督登山变相。登山变相其实呢，可以翻作易容显光，他的脸面都变貌了，而且他身体衣服洁白。那个马太福音记载的这个，我们就是今天来看17章的1到9节。我们要了解这段经文以前，我们先了解这段经文的背景。耶稣先在约旦河受约翰的洗礼，他在受洗的时候，天上有声音说：“这是我的爱子，我所喜悦的。”然后呢，耶稣就开始在加利利的四处宣讲真道，然后呢，行了许多的神迹，他的门徒都亲耳听到、亲眼目睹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请问他们认为耶稣基督是谁？他们认为耶稣是基督，耶稣就给他们做一个期中考。当时及格的只有谁？彼得，对不对？彼得说：“你是基督，是永生上帝的儿子。”当他一宣告的时候，哇！耶稣说：“这不是属血气的告诉你的，是我天上的父启示你的。”彼得就在洋洋得意。可是耶稣立即做了一件匪夷所思的事，他就立刻预言说：从此耶稣才指示门徒，他必须上耶路撒冷，去受长老、祭司、文士许多的苦，并且被杀，第3日要复活。那个彼得一听到，你知道吗？彼得他们为耶稣抬轿子嘛，对不对？抬轿子嘛，他希望耶稣去耶路撒冷登基做王嘛。结果这一位做王的弥赛亚，竟然说他要去死。彼得受不了，他快言快语的说，他上来拉着耶稣说：“主啊，万万不可，这事万万不可临到你的身上啊！”耶稣就转身对彼得说：“撒旦，推我后面去吧！你是绊我脚的，因为你不体贴上帝的事，只体贴人的意思。”所以耶稣就马上叙述说：“你们要背起十字架来跟随我。”哇！他们听得昏倒，他们说：“我们跟你要登基，你一登基做王，我们就可以当内阁大臣了，对不对？结果你要死，也要我们跟你死，你背十字架已经够惨了，还要叫我们跟着你。”所以他们他们发现太失望了，不但不能做王，而且还要背十字架，很沮丧，情绪低落。因此，就在这个背景的时候，耶稣暗暗的把3个门徒带到山上去，在那里。好，所以我们知道路加福音，我们今天是读马太，路加福音特别交代说，耶稣基督上耶路撒冷要去完成的事。好，那马可福音的第8章第39节到第9章1节，特别标明这段日子。他说什么？耶稣说：“凡在这个罪恶世代，把我和我的道当作可耻的，人子在他父的荣耀里，同圣天使降临的时候，也要把那人看为可耻。”耶稣又对他们说：“我实在告诉你们，站在你们这里的，有人还没有尝死月以前，必看见上帝的国大有能力的降临。”这是马可福音8章38到9章1节。所以这句话就是指着什么？指着耶稣的登山易容显光。好，那我们来看马太福音17章1到9节的第一幕，耶稣带了门徒，它可以分成3幕。耶稣带了门徒登山。好，我读给大家听第1节。过了6日，耶稣带着彼得、雅各和雅各的兄弟约翰，暗暗的上了山。我们知道他说第6日，其实呢，这个6日我们读起来没有什么感觉，可是犹太人，马太福音是谁？犹太人，犹太人马上联想到说：“哦，摩西，旧约的摩西就到山上
去6天，准备领受上帝的诫命，领受上帝的诫命。所以跟随耶稣的那3个人，就是彼得、雅各、约翰。而摩西呢，登山的时候跟着他的人是亚伦、户尔，好，跟那个，所以他们都是同样3个人啊，都是6天，他们都了解。犹太人啊，那就是亚伦、拿达跟亚比户啊，都提到山。犹太人的心中觉得山是什么地方呢？山是地上最高点，天上人间交汇之处。所以上帝跟摩西、先知以利亚在那里在山上显现，而且都是在什么地方？都在何烈山。何烈山就是所谓的刚才讲的，那是什么山？就是什么山？领受十诫的西乃山。对，所以他们觉得这是一个很亲近上帝的地方。高山有试探，也有试探。当耶稣登上那个顶峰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群山都在你的脚下？所以你会有那种大地伏在我脚下，君临天下的感觉。所以耶稣受试探的时候，魔鬼带他到了一座最高的山，将世上的万国和万国的荣华都显给他看，对他说：“你若俯伏拜我，我就把这一切赐给你。”马太福音4章8节。可是耶稣基督常常自己常常在天未亮的时候就登山，他是为了在那里闭静祈祷，追求独处，过滤他的心思，沉淀他的情绪，跟天父亲近，聆听父上帝的声音，使他的生命重新对焦，调整他生命的方向，寻找他一天侍奉的目标跟力量。所以在这里就讲到耶稣他们登山。我们来看第2幕2到5节。2到5节，这是一个显现的趣事。耶稣就在他们面前变了形象，脸面明亮如日头，衣裳洁白如光。这是上帝显现的。你有没有发现跟旧约的摩西一样？摩西他遇见了耶和华，他手持的约版下山的时候，他的脸皮也发光，对不对？好，圣经上讲到他的发光，请注意。但是耶稣基督呢，他是更高层次，他用神性的光华显现出来的时候，他连衣服都洁白如光，而且脸面如同日头。请问你们有没有看过人脸发光的？我这一生只看过2次。有一次有一个姐妹在领诗的时候被圣灵充满，脸都发光，像那个里面有日光灯一样，像有灯泡一样这样射出来。然后我们下来的时候跟她讲说：“你刚才脸就一直发光。”她说：“没有啊，什么事？我没有啊。”我摸看她也没有发烧，可是她自己都不知道。这是一次看。还有一次是有一个姐妹她那个癌末，早上3、4点钟我帮她那个做临终的抹油啊，为她祷告的时候，哇，她脸也是发光，哇，好亮好亮。我们就看过2次。好，我们来看，忽然有摩西跟以利亚跟他显现，同耶稣说话。摩西跟以利亚这2个人，我们都知道，摩西代表律法，以利亚代表先知，而耶稣来了是要完成他们未完成的使命，因为他们2个是犹太教里面最伟大的属灵的伟人。那摩西呢，和离奇的离世，没有人寻找他的尸体。你们知道，我们的国家最贡献国家最高的人，他死的时候是什么葬？国葬，对不对？国葬五院院长都要出来执壶呢，还要盖国旗呢，对不对？还有国军的3军的仪队要出来呢，那是国葬最对。那教会最高的敬礼是什么葬？教会葬。教会葬是全部的费用教会出，而且教会的青年出来亲自抬棺，然后呢，诗班什么？你知道教会葬的人只有那个开拓教会的人呢，所以那个林传道跟那个都有可能。像我就没有机会教会葬了，只有开拓教会的人才有资格教会葬了，所以教会葬是很尊荣的。可是摩西是什么葬？摩西是上帝亲自葬呢，神葬呢，那个太尊贵了，所以他的尸体没有人看得到。那以利亚呢，他被上帝取去，所以这2个人人间看不到，所以他们能够从天上再显现。
好，这两个人他们都受苦难，而且在苦难中完成使命，可以说是上帝受苦仆人的前身。他们一起来分享耶稣基督天上光华来做见证。他们都有未完成的使命，而集大成的是耶稣。这里很清楚的告诉我们，耶稣基督的荣光超过摩西，因为耶稣不但脸面发光，他本身就是光明的本身，照亮一切在黑暗中的人。好，我们来看彼得的反应。彼得说：“哇，我们在这里真好！你若愿意，我们在这里就搭3座棚，一座为你，一座为摩西跟以利亚。”那个彼得好有趣，他都常常当那个坏人快语，而且是担任误解的角色，很像那个伦理里面的子路了啊，很快语。他想搭3座帐篷，哇，他想把这一个时光呢，整个就是怎么样捕捉住。哇，他想到犹太人的祝棚节。那请问，到底有没有办法把人生最美好的那个都捕捉住，还是没有？为什么？这时候突然有一片云彩来了，然后呢，天父从云彩中发出声音，雷霆万钧，又温馨可亲，说什么？这是我的爱子，我所喜悦的。然后加了一句话说：你们要听他。来，前面这2句话是耶稣受洗的时候有，后面那一句话你们要听他，是登山变相、一荣显光才有。所以天上的声音表明上帝的显现，天父肯定耶稣基督的地位跟尊荣，然后呢，也证明彼得前面所说的你是基督，是永生上帝的儿子是对的。然后呢，又加上你们要听他，那表示耶稣说他要受苦背十字架，这些门徒也一样要听他，跟着他去受苦。这个你们要听他，这就是《申命记》第18章15节。耶稣上主对摩西说：“耶和华你的上帝要从你们的弟兄中兴起一位先知像我，你们要听从他。”所以耶稣基督就是旧约里面摩西所预言最伟大、最尊荣的先知，我们要听从他。所以这时候他们3个人吓到了，都俯伏敬拜。好，结果他们俯伏敬拜，极其害怕。结果呢，耶稣近前来了，摸他们，说起来不要害怕。摸他们其实是拥抱他们啊。可是耶稣拥抱他们的时候，他的神圣光荣暂时退去，用人性的面貌来拥抱他们，不然的话，他们被那个神圣光拥抱看，可能他们就变成什么？可能变成木乃伊了。就是这样子。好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耶稣若无其事，像母亲鼓励3个孩子一样？他本来的面目不仅光辉灿烂，而且他还悠然自得。那个3个门徒喜不胜惊，喜不自胜，或者惊恐失措。可是耶稣基督，其实我们就要告诉我们，进入第3幕。第3幕是第8节跟第9节。他们举目不见一人，只见耶稣在那里。然后下山的时候，耶稣吩咐他们说：“人子还没有从死里复活，你们不要将所看见的告诉人。”这个天人之际的大喜剧、大荣光、大表演已经落幕了。当门徒看见耶稣易容显光的时候，那种恐惧害怕，发现耶稣又变成平常的面貌来亲近他们，温柔的抚慰他们，拥抱他们，除去他们的恐惧，然后摩西跟以利亚就消退了。这时候他们门徒才敢再一次的注视耶稣，而且跟他们讲说，不可以把这个告诉人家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极乐的时光无法久留，人还是要回到日常生活里。3个使徒还是要面对尘世间的烦恼，有登山就有下山，对不对？虽然留恋山上的美好的荣耀跟天国无限的美好，但是仍然要带着上帝的同在进到人间。而且天父说，你们要听从他，也是对我们每一个人讲的。好，我们来反省这段圣经，我们来做几个反省。第一个，就耶稣而言，这个圣经其实是肯定耶稣受洗的时候，耶稣是受苦的仆人，
也是尊贵上帝的儿女。你有没有发现基督教的价值观不一样？一个人越尊荣，就是他受的苦越多；一个人最有福气，就是使许多人因他蒙福。这种观念，所以他重复了耶稣基督在受洗的时候，天父说：“这是我的爱子，我所喜悦的。”既然上帝喜悦他，要他受苦，你有没有发现，这是一个非常吊诡的，跟我们民间的想法不一样。我们民间的想法是，越尊荣的人就不要受苦，对不对？越有福气的人是所有人都服务我啊，我都不用付出。其实价值观相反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义容显光在马太福音里面，其实跟什么？跟耶稣十字架做一个强烈的对比。耶稣义容显光，旁边3个门徒，还有呢前面3个门徒，旁边呢左右2个圣人，哇，福乐满盈，一片光明，对不对？钉十字架的时候呢，左右2边是什么？是强盗啊！下面的人呢，都全部讥笑他。他在登山变相，衣服洁白放光，在十字架上赤裸裸，没有穿任何衣服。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代替我们受了羞辱，使我们得到荣耀。所以，一个是面貌发光，一个是残喘的耶稣钉在十字架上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这2个是做一个强烈的对比？既然是同一个人，所以这2件事情的见证人都极其害怕。耶稣都被称为上帝的儿子，而且有3个见证人。好，所以这段故事就在告诉我们，耶稣的死是上帝儿子的死。耶稣的死是救恩的死，是无罪的代替我们成为罪，是一个尊荣的代替我们受了羞辱，一个蒙福的配得称颂的代替我们受了咒诅。所以耶稣代替我们受咒诅，使我们得到上帝的赐福；耶稣代替我们受了羞辱，使我们得到上帝的荣耀；耶稣基督代替我们死亡，使我们得到上帝的生命。所以尊荣跟牺牲是一体的2面，我们从这里可以更加的敬拜我们的主。好，第二，对门徒来说，他们一路心情沉重，不知是否跟对师父。就在他们最软弱、最迷惘的时候，耶稣的圣容一显现，哦，那末世天国永恒的荣耀，就在这么短的时空里面显现出来。耶稣要让这些门徒们认识到神子的超越性，他不只是卑微的服侍的人子，他也是上帝永存的道。整个事件更坚固门徒，使他们重拾信心来跟随耶稣。义容显光也带给我们什么？带给我们新的盼望、新的力量跟新的愿景，超越神子的显现出来，使我们知道我们人生有一个更超越的目标。原来世俗的成就不是门徒唯一的标准，我们的终极的关切不是只有在这世上，是在永恒里面。所以当我们消沉的时候，我们一起跟耶稣基督一同登山吧，暂时远离人群的那个嘈杂，我们来目睹上帝的荣美。好，第3个，我们来想一下，你有没有发现，那个人生如果一直追求义容显光啊，这可遇不可求了，真的可遇不可求。我这一生看过基督徒超过10万，但是呢，就看过那2个而已，对不对？那2个也不是自己求的。他也不是说来我要发光哦，没有这样，那是上帝主动给他的恩典跟恩赐。所以，我们如果聚焦在义容显光的耶稣，就会觉得啊，在这里真好。可是停留在那经验，而忘记了耶稣要我们走的人生的道路。所以你知道，疾病会改变我们的面貌，岁月也会改变我们的形象，对不对？所以韩国呢，到处都很夯那个整容。你知道台湾跟香港跟大陆很多人去整容，然后呢倾家荡产，真的倾家荡产。我认识一位韩国的一个教授，好的朋友基督徒，他爸爸妈妈跟他本身都是韩国很有名的整形外科的医生，他们家人都绝对不整容，
因为他们知道几年以后就是这样子，一整下去就整个没完，然后拉到那个后，他们家都不做。他们说哦，要追求的是内在的荣美跟喜乐啦，那才是真正的整容啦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耶稣基督到最后去拥抱他们、抚摸他们的时候，是用他人性的脸。我们在这里要像耶稣所说的，说谁看了、谁见了我，他就见了天父。耶稣讲的，保罗也肯定，基督的脸上闪烁着上帝的荣光。那请问，我们要仰望的是耶稣的什么脸？人性的脸，慈祥的脸。耶稣慈祥的脸，小朋友都喜欢来到他身边，然后都接近他，然后呢接受他祝福。我小时候不是小时候，高中1年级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充满着仇恨。每一个小朋友被我抱的，没有一个不哭的。然后呢，没有一个我只要一亲近他就哭了，那抱起来他就惨叫。我记得我们老师的孩子我要去抱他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叔叔，我没有啊，我没有啊。”他就逃走了。等到我信主以后，生命改变了。我以前在福音幼稚园的时候，每一个小朋友都过来抱着我，跑过来抱我。那个我们要流露出耶稣基督这种慈祥的脸，另外一种是宽恕的脸。耶稣宽恕的脸，彼得3次不认主的时候，耶稣用宽恕的脸回头看他，结果呢，令彼得受不了，跑到外面去哭了。耶稣死的时候，他在十字架上死的时候，你不知道有没有看过林布兰的画或者几个重要的画，都是慈祥、仁爱、宽恕的脸，没有一张是咬牙切齿的。所以他的死的，难怪他这个人充满着上帝的荣光。他说：“当我从地上被举起的时候，要吸引万人归向我。”耶稣基督也有一个公义的脸、正义的脸，让人家不敢直视。当那些犹太的当权者窥探他是不是安息日要治病，然后呢，耶稣就站起来看着他们，结果一看到他们，然后每一个人怎么样，被耶稣目光扫到，吓死了，都跑到外面，然后商量设计要害他。然后那个兵丁要鞭打耶稣的时候，看到他脸，吓死了，不敢鞭打，就把他脸遮起来，然后再打他。耶稣基督正义的脸，然后比拉多也不敢看他，都说看啊，这个人你们看了，我不敢看。他的脸揭露出人的凶恶，小丑们只能大声喊叫说：“定死他，定死他！”好，耶稣的脸也彰显出上帝对人恩慈的脸，他不是用发光的脸去救赎，而是看他人性慈爱的脸。去赢得人的爱，连盯他的百夫长也被这个面容感动，说：“这人真是个义人啊！”他的死对头也捶着胸回去。耶稣慈爱的脸战胜这一切，人内心都反映在脸上，对不对？那个林肯长得像 monkey 结果有个小女生说：“你再这样选几十次总统也选不上，你要把胡子留起来。”林肯就留了胡子，林肯选副总统没选上，选总统也没选上，这个参议员没选上，说那个他失败一共17次，最后一次呢选上什么总统？他的结果呢，选上的时候有人推荐一个内阁大臣那个人长得很凶恶，他说不要他不要他，结果呢那个人说：“总统先生，你以前也不怎么样啊，对不对？你不怎么样。”他说：“不，一个人40岁要为他的脸负责任。”人心所充满的脸上就写出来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那个人嫌犯总是以物遮脸，然后呢，内心蒙羞，面目无光。有一次我遇到那个陈守王弟兄那检察长，我说：“你怎么敢出来啊？你不是被他骂死了吗？”他没有啊，他出来都很快乐。我们跟他一起去学校演讲的时候，可是他那个对头出来的时候都戴着鸭舌帽，然后再加上黑框眼镜，然后再加上那个口罩。结果做捷运的时候被人发现出来，100多人都围过他来骂他，他赶快下一站下车，吓死了。他到哪里都被人发现出来。你有没有发现嫌犯都是用以物遮脸，内心羞愧，面目无光？项羽呢？他说他无脸见江东父老就自杀了。那你看，有人拉长脸就一脸不高兴，扮黑脸就不友善。摆扑克牌脸就不开心，但是当人内心充满了主的爱，那个脸孔最灿烂，最能反映上帝的荣美。让我们在4旬期的时候，我们让基督的荣美在我们心中，
而我们脸上发出基督人性的美，反映上帝的荣美，对人和颜悦色，让人感到慈爱、温馨、宽恕、谅解，吸引人来归向主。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因为你向门徒显出你神性的面容，但是你这么尊贵的神子，竟然愿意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。主恩待我们，在这段日期，我们都想念你的尊荣，也更想念你的慈爱。愿我们这一生能够活出你的尊荣，也能够活出你慈爱。奉基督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